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卡。今天我斗胆跟大家唠唠英语这事儿吧。其实说起来，我英语不怎么样，就是我也学的也不太刻苦，没有什么资格讲英语。但是呢，毕竟在这儿，在国外生活了近10年吧，而且呢，也从小到大，从初中开始就学英语。虽然半道打个小差去学日语了，去日本又混了2年，但是我还是想跟大家唠一唠我所了解的英语和我对英语的认识吧。首先，我对英语的认识哈，其实是谁都挺头疼哈。比如说，就是不太善于英语的哈，或者是觉得出国这英语这个语言关，我怎么就学不好什么的。我对英语的认识哈，英语实际是。其实我挺同意当年有一个叫李阳的，李阳英语、疯狂英语什么的，他就说学英语这个事儿是一个不是一个脑力活，是一个力气活。其实我是严重同意的，我觉得学英语就是这样啊，就是它不是说你多费多大脑力啊啥，但它真的是一个力气活，你下功夫，你就是强化记忆，多听多看，就是多喊，因为毕竟是说和听为主的嘛。你这个强化刺激，尤其对于成人不是孩子的话，我觉得只有这样能更好的、尽快的掌握，而且这个东西更是我觉得我更偏向于吧。比方说，我一天学1个小时，累积了，我当然肯定能强。但是你看哪方面，可能是你的阅读啊，你这样的更好一点。但是就你的生活能力这部分吧，就是听说，我觉得还是突击更有效一些。我说的突击，并不是说你突击2天啊，起码是半年呐，或者是突击1年什么的。你真下这个功夫了，它就是一个体力活。你下的功夫越大，你说的越好。看你怎么说吧。你要是阅读啊和写作呀，这当然是另一个层次的事儿。如果单说听说哈，我个人觉得这个倒不是说你到外国这环境，因为你搁国内现在也创造很多环境，你有大量的听说资料。这个呢，到国外生活并不是借口，你搁哪儿实际都能创造这环境。但你这个在这个环境里大量突击，我觉得效果应该是更好一些。而且这个完全没有什么你聪明，你学了你就学得好或者什么的。当然，有的人更适合学语言，就有些人学方言特别像，这是学语言的音准呐、啊、什么的，这个味道它是有一定天分的。但这个天分只是说你说得更像本地的音什么的，但是实际来说。我能听懂，我说出来他能听懂，完全互相交流，我觉得就无所谓了。当然你说的越好了，但是你没从小没搁这长大，你学出来的那是一种天分，倒是我不是特别追求这些吧。再一个呢，就是语言，我认为它是一种思想吧，就是里面包含着文化啊，就是你整个的一个文化背景、语言背景，它实际是一种思考方式。比方说，我们中国话，我们是就是习惯是用语言来思考问题，这是一个算是一个逻辑吧。虽然逻辑跟语言可能并没有直接关系，但是就是你说这话，肯定体现出你的思考的整个思考问题的一个过程或者是一个方式。英语有英语的思考方式，所以说就是各国好像是同样是世界各地的人，他思想方式啊，给人他的第一感都不一样。我觉得这跟这个都有关系，包括你长相来说，你看那个就是在加拿大出生的，亚裔，就是中国人，你几乎可以一眼就能看出来。我觉得这都跟他说话的声音呢、啊、舌头的控制啊、发音肌肉不同而造成的形象不同，这都有关系。我觉得，这就是我想说的我的基本认识。所以说，如果说哎，其实，你想到国外混或什么的，这个。英语是一个关，但是这个关也并不是说，哎，就是哎，你攀不过去啥，就是你决心不够，你下的功夫不够。这是我想说我对英语的认识啊。再一个呢，我就是今天瞎白话了，就是跟大家稍微普及一下，就是我所知道的，咱在国内不怎么这么英语说的，但是咱搁这是普遍说的几个小单词什么的，或者是小句子吧。就是像咱们当年都学的啊，见面了就是 How are you？How do you do？其实在这儿没有听说过，是没人说。一般都说啊，How's going？在比较熟的地儿，What's up，buddy？就是兄弟还咋样了？What's going？其实就是一个口头语，就跟你吃了吗？差不了多少。你也不用说，哎，我吃了。
，pretty good，那今天天气好啊什么的，天气挺漂亮的啊，你咋样啊？就这类的。所以说呢，在这儿最常用的打招呼就是陌生人见面都是啊，how's going？就是你今天咋样了？pretty good，哎呦，挺好的。嗯，你呢？基本就是这样。可能我不知道中国现在怎么样哈，但是跟我当年学的打招呼完全不同的。实际这个李航英语当时也是这么教的，但是感受不深嘛。还有一个呢，我想说的呢，就是咱们老说的美元，就是 dollar dollar 美刀嘛。在这儿吧，你要是日常生活中跟他们聊天，你要花钱，他说："哎，我花了20刀。"他没有说，我花了 $20，一般都说 box。这个 box 是 B-U-C-K 啊，就跟那个盒子那个发音差不多，但是它的这个元音应该是就是这个反着这个 V 吧。这是你要刚一来就是啊，你花多少钱？我花了20加元，$20，没有说 $20。这个这就是卖弄一下，其实真的没点卖弄，就是跟大家说一下。还有一个单词呢，就是我一开始来呢，总不知道什么意思。他这儿经常说什么都是，就是你拿来什么的，就是你给我拿来这个东西啊，你拿着这个跟我干活去啊什么的，怎么说都行。我拿一杯咖啡去啊什么的，咱们老说 take 啊，bring 或者什么的，但实际呢，他这儿就这个词儿用的很全很多，就是说 grab，G-R-A-B 吧，就是拿来 grab，你就是拿什么东西都是 grab。你给我拿杯咖啡去啊！我自己拿杯咖啡去啊什么的，这个词儿就是，他让你天天过来的过来的什么玩意儿？这后边就大量的人都是这么使的。这儿呢，就是它有硬币，1加元的、2加元的，1加元叫是 loonie，2加元叫 toonie。具体应该都有一个讲法，我都给忘了。这是只是跟大家今天呢没事儿白活白活这个事儿，今天就讲到这里吧。谢谢大家，再见。